妇咳嗽厉害，你要看一下它是什么原因。孕期只要是有不适的话，一定要到医院去看看是咽炎呢，还是呼吸道的问题呢？是什么原因？然后根据具体原因来做那个具体的处理。如果是咽炎的话，可以给无化吸入。当然，这个用药的时候要考虑到不能对胎儿有影响。再一个严重的话，也可以吃点口服的抗生素。口服抗生素孕期相对安全的药物就是青霉素类、头孢类的或者红霉素类的。就是孕期呢，就是能不用药尽量不用药。因为如果说你这个不用药，你对孕妇身体有影响了，那么你也会对胎儿有影响的，所以要权衡利弊。如果用药以后对胎儿对孕妇更好一些，咱们就用药。再一个就是注意那个多喝水，少吃那个刺激性的生冷的食物。